大家好，这一次带来的是2期飞轮搏命的安妮视频。上来碰到 S 版的愚人金想要抓我们，可以直接放跳板拉开距离，找到最远板区，盖板让他无法顺利用到技能。这里看一下愚人金的具体位置，看到愚人金这边利用牵引直接接近我们，我们可以直接往远处拉点。他的一次稿子丢到墙体呢是一个6秒的 CD 时间，如果没有丢到就是一个4秒 CD， 我们心里要计算好。他丢过来我们就往回走，不能再往前走了，因为往前走我们一定会吃到平行刀。下面绕板区绕一圈，逼他丢镐，骗他收，收完之后头铁就直接砸，找一个位置直接放好跳板，让我们直接跳，高空开伞直接拉开距离。高空开伞可以限制到愚人金的牵引技能，因为在墓地这片多墙体的地形中，会让愚人金很难快速接近我们。这里的电车我们就不上了，目前愚人金拿不到我们刀，就没必要出去干扰队友的密码机了，一直在墓地牵制就能牵制到3台多了。监管者肯定想丢镐，偏袒牵引，直接走向另外板区。监管者闪现好了，预判监管闪现开刀意图，直接反走，躲掉一刀后进行翻板去踩跳板。愚人金一般都会带冲动，蓄力刀加移速，所以在避免吃一刀的情况下，使用飞轮去踩跳板。距离再次拉开之后，因为是满血状态，可以直接翻窗，就算丢镐也只是造成1/4的伤害，完全不亏。但监管因为被骗多次，以为我们还要骗，让我直接无伤翻窗。此时大赚，监管架住我们的位置，不想让我离开墓地，还想再次拖好自己的 CT， 方便利用坍塌区域给我们造成伤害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吃一刀再转墓地，因为有擦刀加板区，监管阻拦不了，再次利用跳板拉开距离。前锋已经破译好密码机，为了给监管更大的压力，只要翻窗，前锋就会撞晕，让我们再次拉开距离。监管反翻，想拉近我们的身距，只能绕着板区逼监管踩板，拖跳板 CD。这时我们的跳板 CD 虽然还没有好，但是可以骗刀再次起跳，为我们的牵制时间再次延长。监管丢出镐子，本想着骗收镐直接盖板，但是慢了一拍，被抽到一刀，有点可惜。不过前锋在身边，给到监管很大的压力，后期也是顺利的完成3跑。第2局，监管者是艾维，选择在学校门，我们可以顺手帮队友先放个跳板，能保护到队友的一定安全。这个阵容里，监管极有可能是抓我们的，因为玩具伤刚好被艾维所克制，容易直接喷下落地，所以我们去往墓地等祭祀解封，就算被抓也能依靠地形达成牵制。监管果然来了，已经知道监管在中场，那我们可以直接去往窗口逼他交技能，翻窗之后拉开距离放跳板，本体还有一组本相，所以不能看，直接踩跳板，开伞与本体拉开距离。保持身位，注意监管位置，不能被反绕。这次我们去往窗口翻窗，走到逃片位置，可以使用飞轮破侵蚀度控制。监管看出意图，提前伊斯人用出一组本相，将侵蚀度升满，但位置足够，可以飞轮拉开距离进入板区，再次隔开，逼出监管者闪现。闪现之后，监管者手上2手空空，我们可以利用擦刀拉开距离，高墙让我们可以看到监管者有没有反绕，也能有足够的身位再次用到跳板。不要犹豫，直接起跳，高空开伞拉开距离，逼出伊斯人再次附身，多拖一些时间给到队友休息。前锋帅气拉球撞赢监管，将我们救下，给到机会回到墓地，因为密码机已够，逼监管做出选择，一个是接着追我们，但密码机会压好，一个是控场，但会让我们在外面有调整状态的时间。监管选择控场，那么我们可以回收跳板，在墓地破译密码机，给到监管者压力，让他场上思路着急变乱。回收好跳板，将跳板放到密码机旁，一旦我们破译，伊斯人肯定会过来，到时候就直接去踩跳板，不给监管任何机会。伊斯人来了，我们直接起跳，监管者没有任何节奏，后面顺利打到开门战，脱掉板流，完成3跑。